一号是必进的，但是这种开局没什么意思，不如直接就对着轰一拳，打散一点。那我们就学小球吧，拿个低杆三号底带，母球退回来，还不错。一号切中带，加个塞，这得加个塞，不然母球要进底带。可以，没球进了，这个底带的话应该是被挡了，被挡了，那我只能 K 一球了，力度拉满，没进。他肯定是先打13号，还行，我七号的位置打到这里还不错，只要在右边区域。哦，炸壶啊，没所谓，他这进不去了，我的母球位置很差，但是有一个角度，这个四号底带可以的，轻推一下，反切，二号底带力度一半转过来，这样可以叫七号，很完美。再得加个塞，力度拉满，我得把我的母球给调回来，再 K 一下，完美。六号底带从这里偷进去是可以的，有角度，往前走位，走多了，轻一点，一点点就好。六号底带啊，哎，这样叫五号，还是中了那么一点点啊，但是呢角度是有的啊，角度是有的。反切，再叫八号，一杆清台。为什么卡了不让我打？这得加个低杆，哎呀，不然一杆清台了呀，这个走位多完美呀。他已经感受到压力了，他压力非常大。我们生，他们死，这没有角度进了，可以球吧，帮他进了两个，无所谓啊，他如果不能一杆清台我就没了，还是有点专业的吧，啊，还是有点东西的，并不是炸活，我可不是乱打，我说的每一个球的路线和走位，对吧，看得出来都不是乱打。这球它不好进，这球给我打的话呢，我只能打底带，翻带不了，路线被挡了，他只能打底带，还是难度有的，不是那么大。我操，没了。
结束了，我输了，我居然输了。哇，接受不了，终于排进去了。想看维克多了，行，可以来。一杆清台，这个底带肯定没问题，十号底带也没问题，但是我得用力，得 K 一下球，走个位，力度拉满。他不是进这个洞就进这个洞，知道吧？这不是炸湖。感谢老马牛子的飞机，谢谢老马牛子。但是走位走的好像不太好，我只能 K 一下，犯规。他两杆他清不掉，我就有机会了。哎，他犯规了。这个打轻一点，真是可怜。差不多吧，我还好，没犯规。咦，咋糊？打个翻带，翻个两窟。哦，黑八打进去了。我靠，我输了，但我还是加了一分。虽然我输了，但还是加了一分。因为我的连杆太多了，这个可以打一打，9200分。嗯，他不跟我玩，他可能觉得我的分有点低。
我们是大球 K 球吧，连打带 K， 那线路被挡了，中单蓝枪。为什么想看中单蓝枪？排进去了，我们这把是中路，维克托玩过了，男枪呢又被搬了，看一下，人终有一死，但有些人则需要一些小小的帮助。请问我玩的是谁？留下来吧，留下来吧。一杆清台，问题是不大的。
破先把这个篮球给打进去。就结束了。轻推。下手中了，我操！这个都能出啊，太菜了吧！算了，玩一下啊。